大家好，我是波爸，他是波波。這趟北海道啊，道東的生態遠征結束之後，最多人問我們的其實不是某一張照片怎麼拍，而是你們這一趟到底是怎麼排的？從哪一個機場進啊？車要怎麼租？然後住宿怎麼選？哪些鳥點特別推薦？有沒有什麼地方會想多留一點時間？還有最現實的問題，兩個人這樣跑一趟，到底要準備多少錢？所以這一集我跟波妞直接把這一趟北海道行程整理成一份攻略，有興趣的人可以直接抄作業，我們覺得好用的地方會直接推薦，踩到的小坑也會直接說，如果重新排一次，哪些地方我們會調整，這樣子未來如果你也有想去北海道道東拍鳥或看野生動物啊，就不用從零開始爬文，爬到懷疑人生。拍攝野生動物時，請記得不逼迫、不餵食、不干擾。想要拍攝自然的奇蹟，請務必保持最美的距離。我們這12天啊，從女滿別一路開到札幌，每天不是清晨出門，就是半夜還在等貓頭鷹，沒有在整理器材，就是在充電備份素材。回到台灣之後更可怕，不是結束，是另一座素材大山開始壓下來。每天坐在電腦前面剪片啊，肩膀、腰、背真的會慢慢進到一個生態攝影師的報廢模式。大家應該隔着螢幕就可以感覺到我們到底有多累吧？所以最近我在工作室弄了一個專屬的回血角落，就是這張德國 Emma Hybrid 獨立筒床墊，讓我跟波妞一個人在工作時，另一個人可以躺在床上偷懶一下，保養一下已經快不行的老腰。這張是獨立筒加記憶棉的5層混合設計，躺下去不是整個陷下去爬不起來的軟，而是有包覆感，但下面又撐得住。它有7區支撐，從頭、肩、腰、腿、腳不同的位置支撐感不一樣。我自己最有感的是腰這邊，我有那種躺下去腰空着不知道放在哪裡的感覺，而且它的抗干擾也蠻明顯的。像有時候我在這邊休息，波波在旁邊動來動去作怪，也都不會被影響到。另外啊，它的外層布套可以拆洗，這一點我也非常喜歡。服務的部分，德國 Emma 有100天試睡，10年保固，全台免運到府幫你安裝。我覺得 CP 值超高，是差不多價位裡面很舒服的床墊了。所以如果你跟我一樣，平常常常都久坐，或者出门長時間需要扛器材，最近也覺得自己的腰背需要被善待一下，使用我的專屬優惠碼下單，官網外再打9折哦。我也會放在說明欄跟置頂留言。好，生態攝影師回血完畢，接下來我們繼續來看這趟北海道遠征，我們怎麼安排行程的，到底又花了多少錢吧？我們會按照比較實用的順序來整理，先講整體路線怎麼排，再講機票、租車、住宿，然後鳥點、器材取捨，最後再把2個人的總花費算給大家看。這趟我們的路線啊，是從女滿別機場進，然後一路從王走、屈斜路湖、標津、野付半島、羅臼、根室、烏多布岬、串路、代廣，然後進到札幌，最後從新千歲機場回台灣。會這樣子排啊，是因為這一趟的主題我們不是要在北海道的市區旅遊，而是想要去道東拍動物啊、拍鳥。如果從札幌一路開進道東，光是車程就會先消耗掉很多體力，也會浪費掉很多可以拍攝的時間。所以我們這次是直接飛到道東的女滿別機場開始，然後一路往後玩出去，這樣至少前半段可以把體力啊留給真正想要去的地方。不過走完這整趟之後，如果現在再讓我重排一次，我們最後不會再硬拉到札幌。札幌對我跟波妞來說太市區了，能夠找到的野生動物比較沒有那麼豐富，加上距離真的很遠。如果時間有限，我會更想把札幌那2天，甚至是代廣可能都會取捨掉，挪回根室啊、春國帶那一帶，讓拍鳥的時間可以更完整。最後直接從串路機場或是中標津機場這一種比較靠近道東的機場離開，這樣子整趟會比較集中在自然觀察本身。這次機票我們分成2段處理，國際線的部分我們買的是虎航，桃園飛東京的羽田，然後新千歲飛桃園，共的花費是22,420元台幣啦。會選擇羽田是因為我們當時查到要飛女滿別機場羽田比較方便，所以我們先從台灣飛到東京羽田，然後在機場等到中午，再轉飛北海道的女滿別機場。羽田飛女滿別這一段呢，我們買的是 AirDo， 剛好訂票的時候有那個 AirDo 的 Special 75的折扣。簡單講就是提早75天完成預訂和付款，有機會可以買到比較優惠的票價。
我跟波妞那個時候買2個人總共是22000日幣，這個價格應該還蠻划算的吧？但這種促銷票每個時期規定都不一定一樣，能不能退、能不能改、行李怎麼算啊？付款期限、班機時間都要自己上官網確認清楚。他沒去，他就一直作怪。道東行程跟一般的城市旅遊不太一樣，只要其中一段航班出問題，後面的像租車啊、住宿啊、船班、向導這些全部都有可能被影響。所以機票不要只看價格，時間銜接也很重要。接下來是租車，我們這次選的是 ORIX 租車，因為他們可以異地還車。我們從女滿別進嘛，然後最後再札幌回。如果不能異地還車的話，就會變得很麻煩。這次我們選的方案啊，有雪胎、全險、ETC。冬天道東自駕，雪胎真的不要省，因為路面不是看起來沒有雪就沒事，有時候它只是濕濕亮亮的，但其實可能有結冰。然後車子一打滑，真的不是在跟你開玩笑。全險我也會建議一定要買，因為冬天開長距離，然後又是雪地，要找鳥點，我們又會常常停在比較不熟悉的地方，多一層保障，真的整趟的心理壓力會小很多。然後 ETC 卡是因為我們後面進札幌會上高速公路，所以才有租。如果沒有去的話，不一定要租。另外一定要記得，台灣汽車駕照要帶，日文的駕照譯本也要帶，這2個缺一不可。我們這次租車大概9天，總共含稅是11.836元日幣。這趟住宿我覺得可以分成幾種類型來看，因為這次旅行的住宿不是只有睡覺而已，有些住宿是中繼點，有些是為了隔天的鳥點。第一種中繼型住宿，像是第一晚我們住在王走，我們住東橫的 INN 北海道2貨刺客王走站前店，哦，好饒舌。這間有早餐，有停車位，一個晚上是11026元日幣。但第一天因為從台灣飛東京，再轉到女滿別，拿到車之後還要熟悉路況。這時候住宿的任務很簡單，就是安全、好找、好停車、能休息。第一天真的不建議排太硬。第二種是鳥點前哨站，像是我們去野付半島的前一晚啊，我們就住在標津。這一間是用 Airbnb 訂的，是一整棟的房子，當時的價格是台幣2497元一晚。這間我們蠻推薦的，因為它離野付半島大概只要15分鐘的車程，隔天要過去的話很方便。而且它是整棟的房子啊，可以去超市買食材回來自己煮。不對，少一盒，我的鮭魚。房東也很親切，他有親自來找我們，然後還介紹很多附近好吃的店啊。然後民宿過個馬路就有超商，買早餐、買宵夜或是補一些零食用品很方便。所以如果你有安排野付半島、標津這一帶的住宿，我覺得這家還不錯。第三種是拍攝前一晚的恢復型住宿，像我們去羅臼虎頭海雕船的前一晚，住的是 Life Max 度假村知床海濱。這一間我們是用 Agoda 訂的，一個晚上大約是台幣3500，有晚餐、早餐，然後有溫泉。它的優點是啊，它離羅臼乘船點比較近，隔天一大早要搭船比較方便。而且野付半島那一天嘛，我們真的被風吹到快要變冰棒。那晚上能泡個溫泉，整個人會有被救贖的感覺。但這間要注意房型，我們住的房型在1樓，房間裡沒有淋浴間，只有廁所。要洗澡要去溫泉區，如果你不習慣這樣的話，訂房的時候一定要看清楚。再來是目的型住宿，這一類的住宿不單純是睡覺，而是你整趟行程的一部分。第一個像是羅臼的舊知宿。其實我們這趟北海道旅行的起點，就是因為遠東冰原的貓頭鷹這本書嘛，裡面有寫到毛腿魚鴞以及研究人員長期追蹤他們的故事。看完之後，我們就下定決心，一定要去看看這隻神秘的大貓貓。所以出發的前半年，就請日本的朋友幫忙訂好舊知宿2個晚上的住宿，然後2個晚上含晚餐和早餐，費用是51200元日幣。不過民宿的姨姨有跟我們說，之後可能不會再供餐，所以如果未來你們要去啊，一定要自己確認一下最新的資訊。舊知宿這個地方就不是去住舒服飯店的，是去等毛腿魚鴞的，而且等待的時間會非常的長，通常可能整個晚上都不會睡覺。像我們這一次等超過9個小時才等到它出現。第二個目的型住宿就是那間素房畫的什麼我不會念，就是
長尾林霄向導的那間住宿。這間我們是用 email 溝通訂房的，2個人2個晚上，含早餐和晚餐，費用是49500元日幣含稅。另外，蝦夷凌霄向導的費用，2個人是36300元日幣含稅。這個向導行程全程主要是用日文溝通，所以如果你完全不懂日文，可能會比較吃力，因為現場很多的說明和指示啊，都會需要理解。這間的住宿晚餐真的非常的好吃，我跟波妞回台灣之後還一直念念不忘。它離烏多布岬很近，還可以順道繞去看海獺，所以這一間我覺得不只是有蝦夷凌霄，而是住宿啊、晚餐啊、向導，然後海獺整體體驗都很棒，超推。再來是城市住宿，這一次有幾間。先講串路，我們住的是 Comfort Hotel Kashira， 這間我就不太推薦，它是我們臨時訂的，因為波妞原本有預留1到2天，你可以依照天氣啊和鳥況彈性調整行程嘛，所以這一晚我們用 Agoda 臨時找的，一個晚上是1443元。有早餐，在市區也有停車場，這可以投幣洗衣，這些都是優點。但房間非常的小，然後暖氣很燙，它有調節溫度的啦，但是那個好像沒什麼作用。反正那天我跟波妞在裡面是差點就被蒸熟了。所以如果只是臨時過一晚，也不是不能住，但如果要我推薦的話，我會說可以再考慮看看其他的選擇。然後再來是代廣這間就比較推薦，里士滿酒店代廣站前店。沒有早餐，一個晚上是1864元台幣。它就在車站旁邊，周圍非常熱鬧，像是六花亭啊、伴手禮名店啊，很多吃的都在附近。而且訂房的時候，他們有把停車的位置留給房客，前台人員也超級親切。但這間有一個很慘痛的教訓，就是波妞他訂成吸菸房了，結果他自己過敏一整個晚上。所以大家在訂日本飯店一定要看清楚吸菸房還是禁菸房。不要看到價格和位置覺得可以就直接訂。再來是札幌，我們這次住的是 Coco Hotel Sapporo Susukino，沒有早餐，2個晚上台幣4298元。附近很多吃的，走路可以到李小路，也可以到地鐵，然後離機場巴士能步行到達的地方也不遠。如果你最後真的有安排札幌，這個位置是很方便的。接下來講鳥點。這一段我會用我們走過之後最實際的心得來整理。第一個，曲血鹿湖，這裡是看黃嘴天鵝的點，但拍攝上最大的心得是不要只帶長焦。我拿200、600，在這裡真的太長了。我開200端了。天鵝一靠近啊，畫面裡常常只剩下一顆頭，或是只剩身體，反而波妞手上的35mm在這裡比我還好用。曲血鹿湖這種點啊，廣角、標準焦段或是手機都很好拍，頂多我覺得70、200很夠了。而且看完天鵝不要急着走，停車場後面那一片樹林是啄木鳥的寶藏點。我們在那裡有遇到大斑啄木、大赤啄木、綠啄木、小心頭啄木，還有茶富斯啊、下一路、巨嘴鴨。這裡不只是天鵝點，後面的林子也很有料。第二個，野付半島，這裡我只有一句話：穿暖，真的穿暖。不要開玩笑，野付半島冬天的風啊，不是普通的冷，是那種會把你的拍攝意志直接吹到沒有的冷。冬季車子必須停在燈塔前面，然後再走進去，所以不是下車拍2張就結束，而是真的要在寒風裡走幾公里的路。我們這次在那邊有遇到蝦夷鹿、丹頂鶴、狐狸，然後虎頭海雕，還有白尾海雕。走到更裡面會有機會遇到雪蕪。只是這一次我們沒有挑戰成功，這個遺憾就留給下次吧。野付半島很美，但它不是輕鬆的景點。手套、帽子、防風外套、保暖層、暖暖包，這些記得都要準備好。這裡的心得就是，不是鏡頭要有多長，而是你要先確定自己撐得住。你應該深有感受吧？真的好冷。第3個我會直接講羅臼，因為羅臼這一帶同時包含了虎頭海雕船嘛。還有我們最期待的毛腿魚鴞。如果你是為了虎頭海雕船，我會建議日期不要排得太晚。我們那時候是3月10幾號去，已經接近海雕季的尾聲了。原本想要搭清晨5點的船，但是選擇沒有那麼多，而且當天的風浪太大，船才開出去一下子就回港了。
所以羅臼海雕船日期我會建議再往前找一點，天氣也要留彈性。毛腿魚鰍的部分就是救之術，這裡要有心理準備，你可能會等非常非常的久。我們這次因為冬天遇到育雛期，鳥媽通常在樹洞中孵蛋，鳥爸抓到魚之後會趕快回家送便當，所以停留的時間非常的短，然後等待的時間非常的長。鏡頭方面的話，200、600拍得到，但真的有點太暗。這裡不是只有焦段問題，而是光線問題比較嚴重。如果你有大光圈的鏡頭，像是328或428這一種，在這種低光的環境就會舒服很多。如果沒有的話，說真的，70-200 f2.8 事後再裁切，拍出來都比拿200、600或400、800這種小光圈的鏡頭更好用。羅臼這一段是我這一趟旅程推薦的前3名，因為虎頭海雕和毛腿魚鰍都太有代表性了。第4個，春國帶野鳥公園，這裡也是我非常推薦的一個點。一走進森林，你會聽到到處都是鳥叫聲。我們這一趟的小雪精靈就是在春國帶遇到的。這裡不只是有北長尾山雀，它們的小鳥密度也很高，而且走到後面還能看到根室灣的流冰海景。森林走出去之後，視野會突然間開闊，那個畫面真的超震撼。如果讓我重排一次，我應該會在根室春國帶這一帶多留個1-2天。因為根室附近其實還有很多的鳥點，我們這次沒有跑完整，有一點可惜。第5個就是那個樹房華這一帶，這也是我最推薦的前3名。這一段最核心的就是蝦夷凌霄向導嘛，但它的價值不只是貓頭鷹，而是體驗很完整，然後像霧多布岬還能看到野生的海獺。你看到野生海獺？看到了，在後面。不過蝦夷凌霄還是要特別提醒，這不是自己查到地點就衝去拍的行程。我們全程都是跟着在地向導，不公開地點，不靠近樹洞，不播放鳥音，不干擾他們。這類行程有請向導可以提高機會，但不是保證一定看得到。我們那天也是好多個樹洞都沒有出現，到後面才終於出現，所以心態一定要調整好。第6個，串路石垣車站，這裡是隱藏點，很多鳥友都推薦。但我們沒有出影片，因為我們這次完全共估。第一天下毛毛雨，又濕又冷，我們等到下午什麼都沒有拍到。隔天不甘心再去一次，結果一樣還是什麼都沒有拍到。所以這個點不是不好，是如果天氣不對時間不對，真的一樣可能什麼都沒有。反正大家如果能看到這支影片，代表我們有拍到東西，要不然你們就看不到的。這也是野生動物旅行最現實的地方，再有名的點也不是保證出貨。帶廣的話，我會推薦綠丘公園和帶廣神社。綠丘公園，如果你想看蝦夷松鼠，請務必記得早上去。我們前一天就是傍晚去，結果一隻都沒有。隔天早上再去，整座公園直接變成蝦夷松鼠在開 party。帶廣神社則是有鳥見御守，還有小雪精靈的籤詩，也可以順便找找鳥。這一段會比較輕鬆，很適合放在長途道東遠征的後面，當做城市裡的自然觀察收尾。器材方面，我會多帶一顆低光更有優勢的鏡頭，尤其是像毛腿魚鰍那種晚上等待的場景，大光圈真的會很香。最後來講大家最關心的花費，先說明一下，我們這一次實際記錄的版本不是最低價，也不是豪華版。是比較像是開開心心拍攝為主，沒有特別省吃儉用，也沒有特別奢侈的道東自駕旅行花費。價格會因為匯率航班訂房的時間、季節、住宿房型，還有各式各樣的原因差很多，所以大家可以把它當成抓預算的參考。所以你會發現這一趟最大的成本不是吃飯，而是交通，以及為了特定的物種安排的行程。你只是一般北海道自由行費用可以更低。它是我們真正走過、拍過、累過，也踩過一些坑之後整理出來的經驗。如果你未來也有想去道東拍鳥、看野生動物或是安排一趟比較深度的北海道自然觀察旅行，希望這一集可以幫你少花一點查資料的時間。我們推薦的點，你也可以考慮放進清單。我們覺得下次會調整的地方，你也可以拿去避坑。但是最後一定還是要依照自己的體力、預算、想看的物種和旅行的節奏去調整。
不要為了塞滿行程，把自己搞到每天都在趕路很累。因為北海道道東真正迷人的地方，很多時候不是趕到下一個點，而是你願意在一個地方多停一下，多聽一下鳥叫，多看一下雪地。很多時候驚喜就是在這種空檔裡出現的。謝謝大家的收看，我是波霸，我們下部影片見，拜拜。晚安。我們開了一個 LINE 的社群，波霸的裝備袋，裡面有最真實的器材實測、配置建議，還有我私房拍攝的心得。如果你也是裝備控，或者對生態攝影有興趣，歡迎加入我的新天地，一起交流討論喲。未來如果有團購或是各種優惠資訊，我也會第一時間分享在裡面哦。連結就在資訊欄，讓我們在那裡繼續聊攝影、聊鳥鳥、聊裝備吧。我們社群見。